不得包。姐夫，你身上全是细菌，别亲孩子。小姨子文化高，懂得多，我下次亲孩子做个全面消毒。妹妹，好的，你们想吃什么？我去做饭吧。姐，我要吃酱牛肉。酱牛肉，行。老公，你看孩子，我去做饭。他马上要哭了，你看吧，我去做饭。真的吗？今天我们做酱牛肉吃，先洗一洗。洗吧，牛腱子好好洗洗。洗好的牛腱子扎孔，扎孔的话更入味儿。牛腱子开始腌制，生抽、老抽一起出，再放甜面酱，多放点，好好搅拌搅拌，和弄和弄。哎，好了，先腌制它1个小时，然后就可以煮了。哇，锅热了，放油，油热了放丁糖，炒出汤色，放葱姜蒜，放，和了，再放点甜面酱，和了出酱香味儿，薯叶、薯皮，乱七八糟调料放点，和了，放水。好嘞，腌制好的牛腱子肉下锅，再放一块老冰糖，生抽、老抽一起再抽点。好嘞，再放一把大粒盐，黄豆粒那么大。盖上锅的盖，这个水开了以后还煮3个小时呢。